明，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，划拨账号1996523219965232，银行账号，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，账号012001197388012001197388，传播佛法，救护生命。生命电视，让佛法环绕全世界。接下来请收看24诸天介绍。时至今日，寺院每年在农历元月九日都要举行供佛斋天法会，诵经礼忏，施设禁食，以供养十方三宝、护法天神、天降的24位代表及其随从。佛教徒虽不皈依诸天，然礼敬诸天，这是因为诸天归命佛，且奉行正法，修诸善业，不做恶业之缘故。明代开始设立奉制。24诸天指的是佛教的护法诸神，又可称为诸天鬼神，自古列16天相，各有所主，以其有护佑佛法的大能。后来又增设日神、月神、梭羯龙王及阎摩罗王，因日可破案，月可照业，龙则密藏法宝，阎魔掌管幽冥，故加此四为24天。24诸天通常供奉于大雄宝殿东西两侧，他们的依奉次序是：功德天、辩才天、大梵天王、第四天、四大天王、东方持国天王、南方真掌天王、西方广目天王、北方多闻天王、日天、月天、金刚密基力士、摩西首罗天、散支大将、韦陀天、监牢地神、菩提树神、鬼子母、魔力之天、梭羯罗龙王、阎摩罗王。以上20天来源于《金光明经》鬼神品，景大罗王、紫薇大帝、东岳大帝、雷神。现将24诸天顺次介绍如下：一、功德天。功德天即吉祥天女，音译为摩诃势力。势力有何意？功德和吉祥合起来就是大功德或大吉祥。大功德天在吠陀时代就受到信奉，为婆罗门教的天神，而在佛教中，他成了毗沙门天的妻子或妹妹，其父为德叉迦，母为鬼子母神。以《金光明最胜王经》记载，他住于北方毗沙门天王所居之柴城。据该经所述，大功德天在前生种下许多善根，只要今世之人念此天女的名称并供奉，即可以其功德使祈愿的人五谷丰收、财宝充足，一切衣食皆可满足。随着《金光明经》的普及，人们对于功德天的信仰也日渐兴盛。大吉祥天女12名号经还记载，它有12个名号：吉庆、吉祥莲花、严氏、聚财、白色、大明称、莲花眼、大光耀、施食者、施饮者、宝光、大吉祥。信徒若能够受持读诵这12个名号，并如法修习供养，就能够消除贫穷业障，得到富贵。
其虽为天女，但却有初地菩萨的正量，为度众生而现天女形。据《陀罗尼集经》记载，形象身白天人像，头戴花冠，左手拿如意宝珠，右手结施无畏印。大吉祥天女咒是早晚课诵集中十小咒之一，念诵此咒语可以使修行者克服经济上的困难，并能早成正果。佛教专门以他为本尊做攘灾招福的法会，这种法会被称为吉祥忏果法。二，辩才天。顾名思义，辩才天以聪明和具大辩才而得名，又称美音天、妙音天，他是掌管智慧辩才、音乐与福德的天神。辩才天原是印度人信仰的河神，有人说他是男神，但大多数认为他是女神，是阎罗王的姐姐。他居无定所，经常与各种野兽为伴。辩才天的形象主要有两种，一种是八臂菩萨装束形象，旁边六臂持物，中二臂合掌；一种是菩萨形象的坐像，左手拿琵琶，右手做弹奏状，也有做弹箜篌状的。很显然，前一种形象来源于佛典的记载，而后一种形象则是根据辩才天在音乐方面的特征而塑造的。三，大梵天王，又作梵天、梵王等，是婆罗门教的尊神，被认为是世界万物的始祖。大梵天后来成了释迦牟尼佛的护法神。据传世尊自兜率天降生的时候，大梵天手执白拂子在佛前做引导，世尊成道后施舍自己的宫殿请佛说法。大悲经记载，世尊行将入灭时，将护持佛法的重任交给了他。大梵天居住于色界，为色界初禅天之主，与梵辅天、梵众天合称色界初禅三天。较为常见的大梵天的形象是四面四臂，手里拿着莲花、念珠、玉净瓶、结印，坐骑是鹅。另外梵天还有一面二臂、三面四臂形象。中国寺院中梵天多与诸天共同供奉于大雄宝殿之中，还有一种是他与地势共同侍奉释迦佛的形象。四，地势天。地势天原是婆罗门教的天神，音译作释提桓音、因陀罗等。大智度论记载，他原是摩羯陀国一个婆罗门，生性乐善好施，他有32位知己与他同修福德善业，死后又一起升到了刀立天宫。刀立天共有33天宫，故又称33天。地势居刀立天中央的善建城，又作喜建城。它的四面各有8天宫，分别由他生前的32位知己作为辅城居住。净明书等书则说，迦摄佛入灭后，有一位女子发心为佛修塔，另有32人助缘。后来以此功德，他们共生刀立天宫。那位女子便是地势天。地势天经常用种种物品供养世尊和僧众。地势天形象显密所传各异。在汉地寺院中，他的身后一般有3位天女，其中一位给地势打伞，一位端盘内盛莲花，一位捧一个山石盆景，意为须弥山。
北京石景山区的法海寺存有明代的壁画，其中即有帝释天像。四大天王，四大天王俗称四大金刚，在天王殿中享受供奉。关于天的种种说法，提出三界说。三界中欲界最低，此界天有六重，即六欲天。第一重天叫四天王天，离人世最近，这里就是四大天王的住处。佛经说四大天王就在著名的须弥山山腰，那里耸立着一座犍陀罗山，此山有四山峰，称须陀四宝山，高336万里。四天王的任务是各护一方世界，即佛教说的须弥山四方的东胜神州、南瞻部州、西牛贺州、北俱泸州，故四大天王又称护世四天王。四大天王的名称及形象为：东方持国天王，名多罗乍，身白色，穿甲胄，手持琵琶。多罗乍是梵文的音译，意义为持国，持国意为慈悲为怀，保护众生。他是主乐神，手持琵琶，琵琶是乐器，弦乐器松紧要适中，太紧则易断，太松则声不响，表法行中道。持国天王就是教我们这些道理，持是保持，国是国土，修行人回护自心，虚行中庸之道。南方增长天王，名毗琉璃，身青色，穿甲胄，手握宝剑。毗琉璃是梵文的音译，意为增长。增长能令众生增长善根，护持佛法。他手杖宝剑，保护佛法。西方广目天王，名毗琉婆叉，身白色，穿甲胄，手中缠一龙。毗琉婆叉是梵文的音译，意义即广目。广目意为能以净天眼随时观察世界，护持人民。他为群龙领袖，故手缠一龙，也有的坐赤索。北方多闻天王，名毗沙门，身绿色，穿甲胄，右手持宝伞，左手握神鼠、银鼠。毗沙门为梵文音译，意义即多闻。多闻比喻福德之名闻于四方，他手持宝伞，用以制服魔众，保护人民财富。多闻天王原是古印度教的一位天神，又名施财天。在印度古神话中，他既是北方的守护神，又是财富之神，是一位大财神爷，故其在四天王中信徒最多。今日所见唐代以后天王形象，均作五人装扮，但持物或有不同，直至元代才逐渐成为多闻天持伞床，持国天抱琵琶，增长天拿剑，广目天握蛇索的定制。在中国寺庙里，四大天王形象被彻底汉化，皆为中国古代武将打扮。只要有寺庙，就一定有四大天王像，他们都被安置在天王殿中。殿中央为大肚弥勒佛、布袋和尚，四大天王分列两旁，天王像大多威武凛然，其中以杭州灵隐寺的四大天王像最为惊绝，他们造型优美传神，令人叹为观止。
佛教徒虽不皈依诸天，但礼敬诸天，因为诸天皆皈命佛教，且奉行正法，修诸善业，不作恶业，因而受后世佛教徒礼敬供养，更演化为供佛斋天之法会，诵经礼忏，施舍进食，以供养十方三宝，护世诸天及其随从。九，日天，又称日天子、宝义天子、宝光天子等名。日天原是印度神话传说中的太阳神，佛教说他是观音菩萨的化身。他住在太阳中，太阳里有他的宫殿，称为日宫。他在一年之中循环于须弥山中腹，遍照四天下及四大洲的白昼。他与守护黑夜的月天对应，也由四天王管辖。十，月天。月天又称月宫天子，原是古印度崇拜的月神。佛经说他是大势至菩萨的化身，大势至意为宝吉祥，月天即为大势至菩萨化身，所以又得名宝吉祥天。月天住在月宫中，他的身边也有许多美丽的天女陪侍，据说他有500岁的寿命。关于月天的形象，印度和中国所传各不相同。他在印度为男性形象，佛教传入中国后，由于中国文化中也有月神崇拜，而中国的月神又被阴阳学视为阴性，这样印度的月神受中国月神信仰的影响也女性化了，并且还吸收了中国月神的形象特征。他的形象通常为美貌后妃装束，头冠中槛满月，月中现兔形。十一，金刚密集力士。金刚密集力士以知晓如来一切秘密事机而得名。经光明经记载，他是大鬼神王，与500夜叉原都是大菩萨，为护持众生，保护佛法，他们才屈尊做了佛教的护法神。他行动十分敏捷，在佛教护法神中以捷疾著称。他常侍卫在佛陀身边，得到佛陀信任，佛陀常把一切秘密要事委托于他，佛寺常把他供奉于寺院山门殿内。其形象较为特殊，一般为红色脸膛，怒气冲天，全身肌肉鼓胀，劲健刚强。明代以前佛寺都只供一尊密集金刚，明代《封神演义》问世后，书中虚构的哼哈二将取代了密集金刚。十二，摩西首罗天。摩西首罗天又名大自在天，是印度教崇奉的主神。佛教收入摩西首罗天后，把他奉为十地菩萨，故他的塑像也为菩萨形象，头戴宝冠，身着菩萨装，骑白牛，八臂三目，手持斧子、铃、杵、举尺，立像常掠去白牛。大自在天主要为密宗崇奉，密教把它视为大日如来的化身。它的诸种形象也主要出现于密宗寺院里。十三，伞之大将，又称密神。他原是印度婆罗门教中的夜叉神，为北方
毗沙门天手下八大神将之一，他统领28部天众，经常巡行世间，赏善罚恶。有人说他是鬼子母的二儿子，但多数认为他是鬼子母的丈夫。他的形象为金刚模样，面为红色，满脸怒气，手持降魔杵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、培育优秀僧才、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。20多年来，借由各项法务推广宣扬佛法慈悲智慧，如全省各中心的成立，让信众有学习佛法的道场，实践了弘扬佛法教育的功能性。尤其印证佛经法宝结缘，让大众接触佛法，明白因果业报观念，才能断恶修善，改善命运。所有的方便法门都是为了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，学习佛法，才能离苦得乐。这是慈悲置业的长期以来的使命。为了护持佛法永续，利益更多众生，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邀您继续护持，共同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，让佛法甘露遍洒各地，润泽群生。护持邮局划拨账号50444468，50444468，户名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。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总管理处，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，电话03989-9319，03989-9319，传真03989-8787，03989-8787。慈悲置业花莲中心举办21度母四曼达拉消灾超度法会，恭请佛学教授主法，日期1月29日星期日。时间下午1点半开始，地点花莲中心，花莲市建国路160号，电话03831-1673，03831-1673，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。供佛斋天净护法，前辈香花酥陀果。祈愿佛法永兴隆，法界众生皆安乐。新春供佛斋天祈福法会，恭请慧泰法师及法务指导法师共同领众。日期2月1日星期三，大年11，时间上午9点开始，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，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，电话03989-9319，03989-9319。宜兰大悲观音道场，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疫情期间参与共修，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。诸位菩萨大德，大家好！咱首先先恭喜大家，咱的旧的年已经过去了。这2、3年来，咱大家遭遇到这个疫情的这个影响，所以呢，在咱的生活的脚步呢，可以说就是乱去了。不过这种时间呢也过去了，咱用过欢喜的心，用过有希望的心，咱来迎接新的一年。
呀，就是温顺的兔年要来了，咱大家呢过去这种疫情的这个扰乱呐，和咱大家生活会用讲真惊讶，到个到位拢是恐怕的这个心，怖畏的心，咱现在真难得，咱已经度过这个难关了。那么新的一年，伫遮祝福大家会当迎请到新的一年，因为咱爱知呀，所有的过去，咱一种的考验，一种的经历，一种的考试，注意，咱已经考过了，咱爱知呀，咱会当度过。这东西是注意大家累劫来累年来所积的善根福德因缘，咱会当新的开始了。那么咱知呀，所有的事情呢，咱都是有佛法，咱都会当有办法，有佛祖来陪伴咱，有三宝来加持。咱大家爱有信心，最重要就是讲啊，咱爱存着好的念头。凡事呢，咱就是爱正常思维，咱才会当得到正能量来加持家己。所以啊，凡事只要咱来当讲发自到一个善根、善心、善念。自然呢，都有善神来给咱保护。咱知影，天也是爱好的人，爱善的人。所以啊，咱们得到这个天龙八部给咱护持，诸佛菩萨给咱加庇，咱平常时多念佛，多拜佛，咱心向佛。自然都合作给咱带，咱也是心啊，伫个经营的中间呢，安尼可能都家己和家己拍败哦，所以啊，恁大家呢爱接受师父的苦劝，存好的念头，正的念头，凡事正常思维，就是家己来加持家己。就是家己来鼓励家己，就是家己和家己的力量。而且祝福大家新的一年啊，会当平安快乐，会当心想事成，会当事业顺心，会当功德善缘，六十吉祥。在日为四天王视察人间善恶之日，劝请大众持守八关斋戒，阿弥陀佛。